现在继续研读《三字经》。前面讲到，如复兴，如挂觉，生水老，犹苦浊。现在接着下面讲，苏老泉27，十八分读书籍。苏老泉呢，就是宋朝，很有名的一位学者，也是文人，就苏东坡啊。他的父亲就是苏老泉。苏老泉呢，在年轻的时候20几岁以前呢，没有这个求学啊，没有修得好，到了什么时候呢？到了27岁的时候，就是发奋读书了。你27岁才发奋读书啊，这个时候后来他这个学问、文章一切的事情呢，求得非常好。他有2个儿子，一个是苏东坡，第二位呢是叫。是苏东坡的弟弟呀，苏辙。苏东坡自己呀，也苏轼，一个是苏轼，一个苏辙，加上苏老泉自己，父子三人，在宋朝的时候叫三苏，那当时很有名的一个学者。那么他自己呀，在27岁开始发奋读书啊，后来很有成就，学问呢，求得比一般人都好。那这是，叫我们一般人了解，像苏老仙到27岁的时候啊，他还是要学啊，何况我们现在年纪小的时候。更要，要加紧的来用功来念书。下面就说了：“彼既老犹悔迟，儿小生亦早思啊。”这个指的是谁呢？指的就是苏老泉。苏老泉27岁，当然不算老。可是，就古时候，一般入学年龄来讲到27岁的时候，说是已经很晚了。那现在来讲，儿童啊，在小学以前就要上幼稚园了。满了6岁的时候，那么要上小学。在古时候，大概是6岁到8岁的时候，就要入小学了。有的时候比较早，这是到学校里求学来讲的。至于还没有入学的时候，在家庭里面。家庭的父母兄长就要教他，受家庭教育。所以一个人生下来一开始从幼年到这个青少年到中年，一直到老年，整个的都要学。我过去有一句古人讲的话。
活到老，学到老。那么这个一天不学，就感觉这个所知道的学问呢，就比不上人家。所以是一直要学。这里讲，孙老剑到27岁，就是入学的年龄来讲，算是老了。虽然是老，又悔迟，他还是很懊悔。懊悔什么呢？懊悔在27岁以前，没有好好的把学问修得好。所以感觉很迟了，虽然很迟啊，还来得及呀。他赶快就是，加紧的来用功夫，后来学问修好了。下面就是儿小生易早思，儿就指你们这些年纪小的学生。儿童们，宜早思啊，宜就是应该啊，应该趁这个年纪小的时候，好好的想一想，思就思想啊，你想一想啊，在这个年纪小的时候不好学，把这个时间呢浪费了。到了大了之后，懊悔呀，懊悔也感觉很迟了。像孙老仙那样，虽然到后来学问修得很好啊，但是你要想一想，他如果从小就发奋求学的话，他也许所求到的学问呢，那更多、更丰富。所以，我们现在一般小学生啊，从现在年纪小的开始，就要像孙老千那样发奋读书啊，将来你们的成就啊，那应该比孙老千还要更多成就的更大。所以在这里啊，以早思。后面再举出，若两好八十而对大庭魁多师，两好啊，这是宋朝的一位读书人，他呢什么呢？82岁，当然，小的时候就用功夫读书了。他在这个开始读书，他这个生在什么时候呢？宋朝以前是唐朝，唐朝后来呀。有五代，唐朝后来有五代，就是梁、唐、京、汉、周这个三字经前面讲过了。那么五代之后就是宋朝，五代就是唐与宋这个两代之间的这个五代的这个政治啊。他这个梁浩就是在五代的时候啊，后晋什么？后晋不是指的三国以后的那个晋朝，他是在五代的时候后晋。那么他这个生在那个时候，生在那个时候，他开始就求学了。求学的时候，后来就啊。那时候国家也考试，就应考就一直没有，那个运气不好，没有考得上，一直到什么时候呢？到了这个
五代的这个后周的时候，梁、唐、金、汉、周，后周啊就快要到宋朝了。到了后周时候啊，他现在到那个时候还没有中状元，一直到了82岁的时候，82岁的时候啊，那个已经是宋朝了。宋朝什么时候呢？在宋真宗的那个时代，开始的时候，开始是送这个太祖啊，就是赵匡胤呐、啊。赵匡胤后来，那么就是，宋朝皇帝宋真宗，在宋真宗的时候啊，他以82岁的这么高的年龄呢，才中了状元。中了状元之后，在皇帝的朝廷里面，这个那个叫做什么？对策啊，对策什么呢？古时候，那么大臣对于皇帝啊，皇帝有提出什么重要的问题来，那么臣子啊就想出一个对策的办法出来，那么这叫对策。他中了状元之后，在皇帝那个朝廷里边，皇帝朝廷里面呢，这个由皇帝提出问题呀，他来这个对大皇帝那个其余的人呢，除了梁浩之外，当时在朝廷还有很多人，大家都要有提出对策出来。大家都提出对策出来的时候啊，那么这个梁浩啊，可是魁夺士，大廷什么？大廷就是皇帝的朝廷里面，魁是魁首，那么他得了这个第1名，都是就很多的那些在朝廷里面同时答复皇帝这个问题的，那么他的这个对策啊，在这个都市的一个这个第1名，那么这个说起来跟我们什么样的启发呢？就是我们现在，从这个儿童这个年龄开始，我们要发奋求学读书，在这个读书的时候，以至于将来书念好了，到了社会上做事情的时候，这个免不了啊，有很多这个不那么顺利的事情很多啊，受到这个挫折很多啊。那么就像这个梁浩，他在年轻的时候就开始参加国家的考试，一直啊都不那么的按照他的理想能够考上状元，一直到82岁的时候才考上状元。在这个之前，他毫不灰心，一直在那里继续啊努力的来求学。想想看，从年轻一直到82岁的时候啊，他始终在那里呀，在那里用功读书，这就是我们呢，
一般在青少年的时候啊，我们这个一般人呢，就拿这一个梁浩这位老先生呢，拿他来作为我们学习的一个榜样。果然像他这样学，那我们求学，将来在社会上做事情，不会不成功的，一定能够成功。那就是，所以《三字经》呢，把梁浩这位老先生的这样的，用功的这种精神告诉我们，我们就要这样学习。那么下面这样讲了，彼既成众成一呀，而小生亦立之。彼就是指的那个梁浩，既成呢，即是已经了，已经成功了。那么学问学成功了，那学问不成功。怎么考上状元呢？状元是全国的读书来考，考试后这个状元只有一个名额，只有一名，但是在所有录取的人之中啊，他是第一名，那么这就算是成功了。他有这样的这个。成功的，这种这个成就啊，众成一，众人就是当时候很多人，大众，那些读书人呢，称赞他，称赞这个，他在这个大众之中啊。是最优异的一位读书人，异就是与一般人都不同的。他为什么不同啊？他一直那样好学，所以到82岁呀，中了状元了。古时候中状元，那么就等于现在求学啊，你这个。从小学到中学，到大学，到了研究院，到研究院里毕业之后，第一名，毕业了，就是这样的学位啊。那么儿小生，这是对一般的读书人来讲，你们这个年纪很小的学生们，已立志啊。应该立下这样的志向，这个志向就像梁浩这样的，这个志向立下来，就是一直啊求学，一直把这个学问求到成功，就是求成功了以后还不算，学没有止境的，学问没有止境的，为什么没有止境呢？就学问来讲，学问这个求到以后啊，还是要按照学问去修行啊。修行修的什么呢？修做人之道。做人之道做到最圆满的，那就成就贤人，成就圣人了。这个从这个意义来看的话。我们一个人从小到老就一直在学一直到什么呢？成就圣人，那才可以不学了。实际上，成了圣人之后还要学。前面讲习仲尼嘛，孔子圣人了，他还要来学呢。因为世间的学问是无穷无尽的。我们不去学，不懂得这门学问，我们在世间办事，我们这个就不能够啊，很顺利的能够成功，
所以求学啊，不能放弃的，也不能停止。那么国量那个不停止的求学啊，你求一份学问呢，就感到有一份乐趣。古人懂得求学的好处，他求学的学问学得愈多，他这个心里愈是感觉那么快乐。要不然的话，古人为什么那样用功来念书呢？就是学问，你求的越往前面求啊，越感觉心里非常愉快，兴趣也愈多。就是必须自己多学，尝尝这些，才会自己体验出来。下面讲，迎八岁，能咏诗。咏是什么呢？在北齐的时候，因为在北齐时候啊，有位姓祖的，祖是祖宗的祖啊，他名字叫做嬴。他在8岁的时候啊，就能够咏诗，咏诗就是，把这个诗啊念得很好，自己也能够作诗，就是讲这一个，这个祖咏，他可见呢，在很小的时候，就知道求学，求到8岁的时候啊，他就有成就了，就能够咏诗了。另外，毕7岁能复齐，毕是唐朝，唐朝姓李，李毕，在7岁的时候啊，就能够复齐，复齐是什么呢？那么他这个，他有个表兄弟，表兄弟呀，是这个，是他姑姑的，是他的姑母的儿子。姑母的儿子啊，姓远，这个姑母的儿子姓远呢，9岁的时候，这个人也不得了，那懂得很多，当时候叫做神通啊，他们在什么时候呢？就在唐朝唐明皇的那个时候。唐明皇的时候啊，这个李泌的这个表哥哥啊，就是元，姓元的，叫做元伴谦，9岁他是神童了，在那个时候啊，唐明皇跟有一位的姓张的。叫张说，两个人在下棋，下棋的时候啊，就对于这个，就问那个神童啊，问神童就是，就是李泌的这个表哥哥啊，那么唐明皇就问呢。你这位神通啊，还有没有人呢？这个跟你一样的这样聪明的一个人呢？那位神通就告诉他啊，我的表弟弟，这叫李泌，
他现在才有7岁，才有7岁呀、啊。他年龄比我小，但是他这个学问，这个都比我深了，比我优胜，超过了我。哎，这样一说的时候啊，皇帝就把他就叫他把这个李泌叫进来。叫进来以后啊，就正好唐明皇跟一个张遂的两位在下棋呀，那么下棋就叫唐明皇就又问这个李泌，就是拷问他的意思。拷问是什么呢？就用这个下棋。用这桩事情呢，来问一问这个李泌呀，学问，他的文章到什么程度？就用下棋的这个题目啊，先叫张说出来，说4句话，说4句话以后啊，就叫这李泌来。来接着来解释，李泌呀，当这个张硕说了4句话以后啊，李泌接着就是出口成章，4个字一句，4句话说出来啊，非常这个恰当，而且那个才气啊，说起来比那个张遂出这个题目呢。还要超过他的好，所以叫能复棋。那么他在7岁的时候就有这样的才华。他的这样才华，要知道啊，在7岁之前，他就很用功地在那里念书啊。任何的学问，你说要天才怎么好，还是要读书。不读书，那个天才虽好啊，那学问求不到。所以这个李泌，他7岁的时候能够复棋，可见呢，他从小啊，就要好学。那么下面就讲了。讲这两位，鄙隐吾，人成其。鄙就指的一个是祖寅，一个是李泌。祖寅在8岁的时候就能够作诗吟诗，李泌在7岁的时候啊，就能，这个。按照别人以这个下棋的这个题目，他就能答复出来，能复棋。这样的颖悟啊，颖悟是赢是这个非常聪明，比别人呢都高明了。悟是啊，指的那个。这个天资啊，这个悟得非常快，比一般人都聪明，这叫颖悟。人成其呀、像这两位，一般人都称作这个奇通啊，一个是能吟诗，一个夫妻，在。一般人这种，他是最奇特的一个，两位儿童。那么，下面是儿幼学，儿就指一般年纪小的学生来讲，你们呢，这是年幼的学生，当孝之啊，应当效法。孝就是学习，知呢就指的
那两位啊，很神奇这个儿童，你就应该那个向他们学习。果然肯向他们学习，人呢，这个天赋的能力都是差不多的，只要自己肯用功夫学的话，都能学得好。下面就说，蔡文姬能变琴，谢道韫能咏音。这是讲古时候两位女子，女子也好学啊。蔡文姬呀，你是谁呢？是这个汉朝啊。有名的一个一位学者，叫做蔡伯喈，他名字叫做蔡邕，蔡伯喈的女儿就是蔡文姬，他的父亲就是蔡伯喈，蔡伯喈也很好的学问，他的字啊也写得很好，当蔡伯喈在弹琴的时候，忽然间呢，那个墙壁里面那个一个老鼠跑出来了。老鼠跑出来那个猫啊，家里养那个猫啊，猫这个捕鼠啊，猫怎么捕鼠呢？这个老鼠在那个洞里，老鼠洞没有出来的时候啊，那个猫在这个在洞外面呢，一动也不动，在这个候着。以后这个老鼠一出来的时候啊，这个猫就马上把这老鼠就抓过来了，叫猫捕鼠。当蔡文姬的父亲蔡伯喈在弹琴的时候，忽然之间呢，这个老鼠在洞里出来，这个猫啊，马上就捕鼠。就这么一个一个影响啊，蔡伯喈这个弹的那个琴的声音呢，就在这个琴的声音之中。就变了调子了，声音有一点不同的，就不很正常。这种很微细的那种琴的声音呢，不很正常啊，普通人就辨别不出来的。蔡文姬就辨别出来了。他说他一个，他父亲那个蔡伯喈啊，那个弹的那个声音里边呢。弹琴的那个声音里面呢，有一种带有杀，杀伐的这个声音，就是猫捕鼠，就等于猫要杀老鼠的那种那个音调在里面。那么可见得，蔡文姬啊，懂得音乐，而且这个音乐啊。辨别的非常微细，所以说他能够辨琴，辨别啊，他父亲弹的琴里边，含微细之中，有一种这个变化，他都能看得出来。再讲那个。谢道韫，谢道韫是晋朝，
晋朝是三国后来的晋朝，是那个晋。晋朝这个时候啊，它有两代，一个是西晋，一个是东晋。东晋在西安的谢安的那个时候，他是这个谢安的侄女儿。那么谢安的侄女儿啊，那么谢安在这个冬天下雪的时候，就借着下雪，那个雪在这个空，在虚空里面呢，往下往地面上那个下了，下雪的景致很好，作诗的人呢，往往遇到下雪天气啊，就记得那个可以作诗了。那么谢道韫的这个，在那个时候啊，正好在谢安的这个，跟他的这个，在一起。那么谢安呢是他的这个叔叔，他跟他的叔叔，还有他叔叔的这个儿女，那么在一起啊，在那相聚的时候，正在下雪的时候，谢安就叫大家你看看这个雪往下下了，这样好的景致啊，大家做一句诗看看，看看大家看看，谁做得好？当时候，这个谢道韫的这个他的这个堂兄弟呀，其他的人呢，个人都说一句富有诗句的一个一句诗，这个当中啊，只有他做得最好，所以是啊，他能够云英就是啊，自己作诗做出来以后啊，把那一句诗引出来，别人认为他在那些这个兄弟姐妹之间，他是做得最好。那么这两位，一个是蔡文姬，他能够辨别这个情；一是谢道韫，能够作诗。比女子，像他这两位啊，在古时候都是一个女子了，且聪明，而且是那么聪明。聪明是，天才也好，那个，对于音乐，对于这个诗，都那样有学得那么好。儿男子当自警啊，这就对着一般学生来讲，你们这些男生们那时候你看，女生呢，那样有才华。那你当自警啊，你们应当自己警惕自己，好好的来学，那个不要掉在这个女生后面了，你要拉像这个两位这个女生这样好，学问那个才华这么好，赶快，要用功夫来学。后面就讲唐刘义燕方7岁，举神童作正字。这个唐朝有个姓刘的，名字叫燕，刘燕。
方7岁，他年龄呢刚刚有7岁的时候，就举了神通。他怎么举神通呢？那时候在这个唐明皇的时候，他就在7岁的时候啊，遇到唐明皇出来，他就在这个唐明皇前面呢，上书就写了这个一篇很好的文章，来递给唐明皇看。唐明皇一看呢，哦，非常赞赏，说他这是一个神通啊，神通，这个夸奖他是神通之后，就封他一个官位，那个官的位置啊，就叫做正字，正字什么呢？就他这个职位啊，就完全看看，哪些字是错误的，哪些字是不对的，叫他来矫正，就叫做正字。他在7岁的时候，就被唐明皇啊称赞他是个神童。也叫他做了正字的这个官位，后面就讲，彼虽幼，生已失啊。他虽然年纪很幼，7岁嘛，年龄只有7岁呀、那现在的儿童来讲，那个只满6岁而已。照中国古时候算法的，一生下来就是1岁了。他这个7岁呀，照现在的算法，也只是满6岁而已啊。我们现在这个学校的入学制度，满6岁才上小学。他这个时候7岁，只是入学的年龄而已，他说是幼童了。这么年龄这样幼的时候，他做了神通了，做了正字了，身已失啊，他的身份已经做了正字的这个官位了，而幼学泯而知啊。就是做三字经的人就讲，你们这些年幼的学生，或者你刚刚开始入学，或者已经入学了，年龄已经超过了7岁了，那么这是啊，还是在幼学的时候，应该泯而知，泯而知是什么？赶快自己勉励自己呀、而知什么呢？知就是啊，虽然这个，这一位刘晏呢，他7岁就做了正字了，做了官了。那你们年纪虽然幼的时候，也可以呀、自己用功。也可以到他那种这个地位的，一定能够做得到。所以是，只要自己努力用功啊，可以知啊，知就是也能到他那种这个地位。所以说，有为者亦若师啊，知。要你奋发有为，有为是有所作为。亦若师，若就是就像，师就是啊，像刘晏那样啊，你一定能够做得到。就怕自己不用功啊，用功的话，
什么都能成就。这是做三字经的人呢，勉励我们一般，年幼的儿童，只要你肯自己这样用功，奋发图强，这样去做，唯一就是，马上去做啊！读书就勤奋的读书啊，这就是有为啊！那么什么事都能成功啊，哪样的学问都能学得好，所以说是勉励啊，儿幼学，你们这些年幼的学生，一定能够入仕。现在时间到了啊，就说到这里。